TGA 2025年颁奖典礼结束了，我看完只有一个感觉，这个奖项含金量真的是一年不如一年，现在直接跌到谷底了。年度游戏颁给《光影三超远征队》，我是没有什么意见的，虽然我更看好《天国拯救2》。另外一个视频我聊过，颁给《光影三超远征队》，我觉得也是可以的。萝卜白菜各有所爱，这个结果我是能接受的。真正让我感到离谱甚至可笑的是，《光影三超远征队》拿那些莫名其妙的奖项，最佳叙事、最佳独立游戏，甚至最佳独立游戏处女作，这几个奖项我真的是满脑子问号。先说说最佳叙事这个奖项，我觉得是有些勉强的。《三十三号远征队》这款游戏的故事内核明明一开始走的是英雄远征的宏大路子，结果走着走着就变成了家庭内部的鸡毛蒜皮，格局小的离谱，完全就是小家子气的内斗剧情，视角单一，而且故事结构硬伤一堆，根本经不起推敲。制作组的人员之前在采访中提到过，受到大仲马时代文学的影响，但真玩下来。33号远征队只是借了一个19世纪法国滤镜的美术外套，内核是一家人怎么走出亲人离世的私人化哀悼，视角非常单一，故事非常浅，而且有硬伤。这样的作品，故事内容上无论是深度还是广度都算不上优秀。对比一下《天国拯救2》和《死亡搁浅2》这些游戏的叙事，我觉得才是真的有东西。《天国拯救2》的时代感、小人物的挣扎、剧情的连贯性、风土人情的还原都是独一份的，错过这样的作品，可能就再也遇不到了。《死亡搁浅2》聊的也是家庭责任，但人家的家庭故事是和全人类的命运绑在一起的，格局一下子就打开了。光影三超远征队整个故事都发生在画中世界，就是一个虚拟的小圈子，幼稚，而且跟真实世界是毫无连接的，根本没有任何厚重感可言，凭什么拿最佳叙事呢？再说说这款游戏的玩法，我之前夸赞过它大胆使用魂系的弹反 QT 这些设计，觉得挺有冒险精神的。但那些视频我也聊了，像星之海这些游戏中早就有回合之家弹反或者 QT 的玩法了。我是觉得三十超远征队作为3A 游戏采用这些玩法是很有冒险精神的。我之前非常担心3A 游戏以回合之家弹反为游戏玩法的核心，三十超远征队上线之后的玩法一定是有批评声音的，但没想到上线之后几乎没有。一个是老的回合制玩家用户几乎所剩无几，也懒得在网上发声；第二是33远征队网上真正的玩家太少了，云玩家太多了。回合之家弹反作为游戏核心玩法，玩家适应力这么强是让我没有预料到的。在别的回合制游戏中，弹反只是作为一个小小的玩法填位器，并不是核心，就引来众多的玩家争议。那么看起来33远征队可能让游戏出圈了，扩展了游戏玩家的圈层，但我比较担心的是，可能就是看起来而已。实际的玩家圈层并没有进行扩充。那期视频我还聊了33远征队是有营销的，而且我是支持的态度。游戏营销就是游戏运营的一部分，结果评论区疯狂的攻击我。现在33远征队在入选 TGA 前以及提名之后，还有获奖后的传播力度、媒体造势这么强，我不相信评论区的人还会嘴硬说光影33远征队没有营销。那么意识到这款游戏的剧情上有颇多槽点的玩家，之所以能够忍受下去，无非是被它的音乐、美术、特效吸引了，带入了角色而已。可一旦带入进去，就能明显感觉到剧情的割裂感，玩着玩着就觉得憋屈。怎么到这款游戏中，大家就选择性忽略剧情硬伤了呢？就像之前《黑神话：悟空》里面孙悟空跟女妖怪谈恋爱的剧情被大家追着骂，还有那个没有什么剧情的小机器人拿了年度游戏奖项，竟然也能被一些自媒体博主硬垮。怎么到了光影33远征队这里双标这么严重呢？你可能会说这是不同的玩家群体，但是在我看来总趋势就是这样的。双标是很厉害的。最离谱的是最佳独立游戏还有最佳独立游戏处女作这2个奖，33远征队它配吗？它根本就不是独立游戏啊！人家独立游戏的核心是什么？是小团队，没什么启动资金，靠着热爱和坚持做出来的作品。可是33远征队呢，号称33人制作团队，但实际上背后有上百人的大团队，投入资金和规模都是3A级别的，这叫哪门子独立游戏啊？更别说最佳独立游戏处女作了。之前梅加朋克的制作人因为自己并不是第一次做游戏，就主动退赛了，避免了独立游戏处女作的这个核心原则，这才叫尊重规则。那结果光影33远征队的制作团队，你入选了，你们的成员之前都有游戏制作经验，提名就罢了，居然还能获奖，其实你是不是把玩家当傻子耍呢？说这几个奖项，他还把最佳游戏指导、最佳艺术指导、最佳配乐、最佳 RPG 全都拿了，我真的看傻了。合着整个颁奖典礼就是光影33远征队的造神大会是吧？年度最佳游戏给他就算了，其他奖项能不能给下别的游戏呢？有多少游戏在其他奖项中能跟他争抢，甚至是比他强呢？说真的，现在的 TGA 早就不是以前的公正奖项了，它完全就是资本和人脉的游戏，彻头彻尾的野鸡奖。从提名阶段就有猫腻，评选标准根本不透明，它根本是不看游戏品质、评分、销量的，只看2点：一是游戏热度够不够高。第2点是背后有没有大厂撑腰，索尼、微软、任天堂这些第一方工作室的游戏
随便就能塞进提名名单。大量真正优秀的游戏、小众游戏直接被排除在外了。普通玩家一年玩不了几款游戏，很容易被这个提名名单忽悠。但凡是常年玩游戏的老玩家，都能看出来 TGA 的提名名单里面水分就有多足。而且 TGA 的整个评选标准并不是玩家票选，是媒体票选，这里面的猫腻就更多了。获奖理由永远是一堆抽象的感性描述，没有任何量化标准。说白了就是看关系、看赞助。上一季的小机器人获奖就是这样的例子，这次更是明目张胆。整个 TGA 的颁奖典礼就是一场大型的陪太子读书的现场，其他提名游戏都是来当背景板的。光晕32超远征队这款游戏的品质很优秀，可是很多的游戏奖项它都是拿不到的，甚至它应该不进提名名单的。媒体评选的时候不会连入围的游戏都没有玩过吧？那些真正有实力的游戏制作人，比如说小岛秀夫、《星空拯救2》的游戏制作者们，在现场坐了一晚上，腿都坐麻了，最后什么奖都没捞着。这不是羞辱人吗？另外，这对于那些锐意进取的优秀制作人来讲，简直是公开的打脸。所以说，现在的 TGA 在我看来已经烂到根子里了。提名名单离谱，获奖名单更离谱，完全是把玩家当猴子耍。光影33远征队很优秀，但绝对没有到包揽所有奖项的地步。比较幸运的是，游戏奖项的颁奖并没有像其他的电影或者音乐奖项一样，会给这些游戏制作人抬咖，影响他后续的作品，或者是影响后续的票房。最后的游戏好不好，可能是靠玩家说了算的。TGA 2015的颁奖典礼啊，这次操作真的把自己的口碑败光了。以后这种的颁奖典礼啊，普通玩家就当个乐子看就行了，真没必要当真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本期内容的话，欢迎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